鸟儿发现了我们，鸟儿发现了我们，在转绿的树枝会面，在大楼大厦里会面，在满月映照下会面。云朵在大厦的云朵在大厦的脚趾飘过，它们并不停留，所以人住在这里。每逢节日，我们就开始欢呼，广场一样，广场燃烧巨大的稻草人，庆祝国王被我们踩在脚下。